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星命名官。龚俊加乔欣等于什么？曾经的构陶认为乔欣加龚俊等于甜宠烂剧。乔欣除了和刘涛、杨紫等人领衔主演的《欢乐颂》外，毫无能够拿得出手的主演作品，除了甜宠偶像剧，就是甜宠无脑偶像剧。而龚俊除了靠单改大火走红的《山河令》，就是他无尽无脑的省钱妙招和耿直打工人的人设了。放在以前，如果你问构陶乔欣加龚俊等于什么，构陶啊肯定会毫不犹豫地说出毫无营养的无脑甜宠剧。相信除了构陶呢，还有很多人也和小编有一样的看法。但是《沉睡花园》的播出，乔欣和龚俊的组合给构陶啪啪两记耳光。这部剧啊真的不错，《沉睡花园》全程毫无废帧，一气呵成，一共16集，每集70分钟，剧情紧凑，精彩迭起，完全不需要快进，信息量巨大，在回忆和真实之间来回穿梭，多条故事线穿插，不夸张的说，没有一个废镜头，一两集一个深入人心、连接现实的故事线，贴近生活，悬疑不尬，聚焦热点但不落俗。从情感控制到追星塔防，再到恋爱 PUA 到依恋损伤，在我们身边的皆是随处可见，用随处可见的生活小事制造出了悬疑感满满、使人脊背发凉的共情剧情。尤其呢，第一个故事中阎洛和男友的恋情，任何男性的来往、家中的录音笔、分手后的跟踪纠缠、前任家中砸门痛哭、手机中的定位软件等等，看的人让人窒息。我们总以为情侣间全身心的关注与制约是爱的表现，而这个单元的故事呢，现实的告诉人们，在情侣的相处当中，以爱为借口的情感绑架，并不是因为情侣之间爱的深刻，而是本身的病态呈现。第二个故事的大胆呢，让构陶差点惊掉了下巴，就是私生饭的故事。这个故事呢，并不是蹭热度，只是故事发生在明星身上，会更有故事感。单元故事的男主人公明星周然呢，在默默无闻时喜欢上了一直支持自己粉丝张珊珊，但为了自己的前途和用公关的手段，间接的导致了女友被网暴，以至于自己都怀疑自己有妄想症。虽然《沉睡花园》中展现的都是让人毛骨悚然的不幸故事，但《沉睡花园》想聊的核心并不是人性有多丑陋，而是在讲完这多么离奇黑暗的故事之后，还是告诉大家要相信爱，相信我们在经历这么多的诱惑和悲伤之后，依然可以选择做个好人。在制作上精益求精，注重细节，细节上呢，制作方抛去了滤镜磨皮惊人的形象塑造，它更加真实地展现了演员的本来样貌。在这一点上，《沉睡花园》就已经胜出了。在细节上呢，他的服道化也是非常的用心，就连龚俊在不同场合所穿的服装也都与氛围相得益彰。乔欣的服装搭配也是时尚精致，男女主人设呢也是相当的出彩，男主在节目中猛然拆台女主的桥段也是很吸引人的。女主呢并没有因为自己受到质疑而怀恨在心，虽然心中气愤，但却不存在不打不相识的老套情节，而是在充满乐趣的误会中笑点频出，从相互了解到萌生的情感，相处的所有情节呢也都是正能量满满，再加上男女主的超高颜值，俊男美女的组合也真的是超级养眼。虽然在演技上二人颇有不足，尤其呢龚俊略显木讷，甚至有时分不出他的喜怒哀乐，不过呢这部《沉睡花园》还是很出乎意料的，比想象中的要好很多。或许呢他已经不算是传统意义上的甜宠剧了，而是富有灵魂与意义的良心好剧，作为2021年逆袭的黑马剧，《沉睡花园》当之无愧。或许在我们每个人心中呢，都有一片秘密的沉睡花园，只希望这片沉睡的花园能够在阳光中成长，不要在沉睡中跌入黑暗，而是向着太阳迎接光明。